哇！现在外面下着狂风暴雨，然后我却在这边玩乐高。这是我新买的警察乐高，里面有东西的。然后呢？在这狂风暴雨中，竟然还有警察在那边巡逻。这些都是胶纸来的，这些都是那个洗个，还有一辆，还是你，都是一些的。是这盒啊，对，这盒。贵哦，90。你们懂吗？超级贵啊！这个警察车超级贵啊，90元就可以买到一盒那么大盒的。里面车的头后面有一家电话，还有一个那个抓个什么的手铐啊，不知道手铐。然后这辆警察车嘞，这个嘞是可以开的，然后里面有架电脑，那个人可以坐进去的，然后前面可以坐2个人，然后这个可以开的，这里也是一样，可以开的，有架电脑，有2个座位。这个是后镜，还有车的号码。Police PC。然后上面这2个都是可以转的，是不会脱的。哎，这是乐高的枪。他的枪破了，所以我要把它装回去。千万那个枪的头啊，不要对着那个人啊，不然死掉了哦。这也是他车的后面的东西。我最喜欢这辆车，然后现在还在下着。
然后这个是它的车灯，这个是它的车牌，前面后面都是一样的。记住啊，TS456一样的，对不对？这个可以去追人啊，你看。等一下，我东西全部，我的车啊，烂掉了。安静啊！我会讲话的哦。哦。靓仔。哎，是不是不见了一个东西？对呀，快过来笑死！找衣服先。我不要弄我找东西啊！你们有看过吗？在刚刚的帮助下，我找到了我的3样东西，一样就是枪，一样就是电话，一样就是那个手铐。然后这个枪啊，不要那个枪头不要对着这个警察，不然你要开枪死掉了。对，然后我的警察车弄好了，警察的警笛，然后我是一直把它摆在这里的啦，然后它也有车灯，然后自己就到这里结束，下次见，拜拜。外面还在下着雨，不知道为什么。下次见吧，拜拜。